选择礼物模式。对，然后今天还有笔，然后还做了真苹果。都在努力给对方找个亮。等到岁月把皱纹缝成一朵花，他们挽着手把生活过成一幅画，可能他已牵着的芳华都绣在了心里吧。让我看看你的麻花辫，真好看。快吃吧。干杯！干杯！有声音了。好喝吗？好喝吧？走马，游呀游，游呀游。你看啊，这边。好，自己再把唇膏擦一下。呀，这张好走。20吧，等着吧。昨天在家怎么样？就是晚上有点，他晚上呼吸的时候是会咳，然后会有点，就这种，就感觉能明显感觉到是痰在里面呼呼呼。哦。对。走吧，请进，请进，请进吧。啊，拜拜。去吧。拜拜，小乖乖，拜拜。
这种面子它吸水也好打理。